间呢是比较文艺一点的那种视频。其实我们平时想要做这种视频的效果，我们发到这种抖音也好，还是这种还是这种视频网站上也好啊，我们都可以用这种形式来进行发布。首先呢，我先跟大家说一下这个音效的这个软件，大家应该都下载了吧。然后这个软件呢，我们可以就是特别方便，我们平时用手机拍的这种视频，然后还有照片也是可以进行制作的。然后像这种软件这个音效的这个软件，它是还是比较安全性比较高的。里面我们放的照片也好还是视频也好，这个隐私性，个人的隐私性其他人是看不到的哈，所以我们放心。然后呢，刚才我们看到的五个那个片子的那种小视频，我们想要做出来那种效果，首先我们肯定是需要拍，自己去拍，日常去拍这种我们想要记录的这个视频还有素材。然后呢，我们拍好之后，我们可以用这个软件进行剪辑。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视频，这是制作视频的这个选项，这个是照片，然后还有一个拼图。然后今天我们着重先说一下这个视频的剪辑，我们点开看一下它是什么样的界面。如果大家旁边有这个下这个软件，我们可以也点开然后进行实际性的操作一下。我们点开这个视频，可以看到我们进来之后呢，它会让我们选择这个我们想要剪辑的这个素材。然后我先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我有几段前几天拍的这种视频，这四个，然后我们点这个对勾，进来之后我们看到就是这样的界面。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第一个是我们的画布，第一个哦，点这儿吧，这个就是可以看到我们的画布。如果我们平时拍的是这种竖屏的，就是我们手机原相机拍下来是这种竖屏的这种素材，我们可以就直接选这个9:16，这有9:16，它出来的这个成品成片儿，它就是这种竖屏的片儿。如果我们想要把它放在这种视频网站上呀，想让大家看到，我们可以平时就是拍这种横屏的，如果竖屏的也可以。拍出来就是这样的效果。然后如果我们是竖屏的，这样我们可以看到很丑，然后我们又想用拍下来是竖屏的素材，但是我们想要以横屏的这个效果去展示，这样很丑，我们可以点这个背景，在这个背景里面我们可以进行选择，像第一个就是比较清楚一点的，然后第二个就是模糊，最后一个就是完全模糊的。然后我们也可以点这个照片，就是以这个背景以照片的形式出现，比如我们点这个照片，我们选择一个这个车吧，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车，大家可以看到后面就是以我们的照片为背景，然后也是可以调，就每一个可以调它的模糊度，对，出来基本上就是这么个效果。然后呢，现在我们因为这个拍摄的是竖屏的素材，我们就用这种竖屏的方式先给大家讲哈。然后选择了第一步画布，我们选择好之后它就是以这样的形式出现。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看到是音乐，我们可以在这个想要的这个视频效果里面放我们的音乐，我可以点击进去，点这个，这儿有这个歌曲，这个是我们的音效，这个是我们的录音。平时我们用的应该是前两个，一个是音乐的选择，一个是音效的选择。首先我们点这个歌曲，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歌曲这个界面里面，它可以从视频中提取音乐，也可以导这些它推荐的这种音乐。它推荐的音乐我们可以听一下哈。对，大家可以听到，就是这种他们官方这个软件官方推的这种音乐。然后如果我们
在某一个视频里面找到了我们喜欢的这个音乐，我们可以点这个，我们可以把那个视频存下来，然后呢点这个从视频中提取音乐，我们点下来，比如我们喜欢这个视频里面的音乐吧，我们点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它这有个提取音乐，底下这个就是它这个视频里面呈现的音乐，我们可以点这个对勾，这块的一个对勾，大家可以看到选完之后它就在我们的这个轨道里面，以下是我们的素材，上面是我们的这个音乐。好，音乐选择完之后，我们同样的是点这个对勾，就是一个进行了一个保存，我们选项的保存，点完之后又回到了我们开始的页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上面是素材，底下这个紫色的这条线就是我们刚才选的这条音乐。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听一下，对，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就是这个音乐和视频已经融为了一体。接下来我们按照这个它这个软件提供给我们的这个选项我们走，然后第三个呢就是贴纸，我们点开，如果平时我们想往里面就是我们的视频里面加一些这些可爱的这些动图或者是这个小贴纸，我们可以进行选项，大家可以看到第二个这个它是有这些笑脸，第三个呢就是花，大家都可以选。我们就比第一个为例哈，我们想加一个这个小彩虹，对，我们可以看到它会在我们的视频里面，然后我们点这个箭头，我们就可以进行缩放，我们用手长点摁住它，我们就可以进行大小的缩放，然后点住它这个视频这个图片，我们也可以进行每个地方的这个选项，比如我们想放在右上角或者想放在右下角都可以，我们尽量放在右下角，然后我们做好比例的大小，我们放好位置，我们就可以点这个同样的是点对勾进行保存，保存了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又回归到了我们初始的这个界面。如果是我们想这个贴纸出现在整个视频当中，我们可以点这个箭头，向右的这个箭头，我们长按这个箭头进行拖拽，大家可以看到我让它出现在我整个这个视频里面，这样它整个视频里面这个都在，如果我们想就出现一点点，或者是我们出现在几秒的时候，3秒或者5秒的时候我就没了，我们还可以进行选择，选择好之后同样是打这个对勾进行保存。接下来是我们的文本，我们的文本可以看到我们进行对文本进行点击，点击进去就是我们可以在视频里面加我们想要就是说的话，或者是我们想要呈现的一个字，比如我们是今天天气很好，我们也是就是这个箭头是进行大小缩放的，然后长按它进行拖拽，我们小一点视觉性比较好。然后呢这个是我们打字的一个界面，第二个这个彩虹色是我们选择这个字体的颜色，比如我们想要这个蓝色的吧，根据自己的喜好，比如我们这个颜色很亮，对，我们进行这个选择，然后也是点对勾，它出现这个背景呢是因为刚才我点了一下这个它的选项，就是这个文本里面的选项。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对这句话我们也是进行保存，点这个对勾，对，然后进来之后可以看到它有这个话，今天天气很好，如果我们也想要调整它这个就是比我们第一个视频里面想要说这句话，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段是我们的第一个视频，然后上面是我们的这个字，这是它的轨道，我们想要它出现在我们第一个视频里面，我们就可以进行拖拽长度的大小，如果我们就想要这么一点点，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播放完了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视频里的字也没了，有这个我们就要这一句，同样的点这个对勾进行保存，这是我们的这个文本的选择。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底下还有这个滤镜，
如果我们平时拍出来的这个视频，我们觉得这个颜色不好看，我们可以点这个滤镜，然后进来之后再点一下这个滤镜，就可以进行选择。大家可以看到底下有很多这个滤镜，还有颜色供我们选择，给我们选一个这个比较亮一点的颜色。然后同样呢，点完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个两个对勾的，这个点一下，它是应用于所有，就是我们选择这个滤镜，再点这个选项，是说明这个滤镜应用到我们这个整个视频里面。我们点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整一个这四段视频，我们的素材它都进行了这个滤镜的选择。然后我们同样的点对勾，大家可以看到，每一段视频它都有这个滤镜的这个选项了，已经选上去了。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预剪辑。预剪辑，我们点开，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是我们第一段素材，我们可以进行这个素材的剪辑。其实我们平时拍这个素材、拍这个视频，我们肯定有这个起和落。我们刚开始，大家可以看到很陡，所以我们就可以点这个按钮，我们选择这个我们想要的这一部分。前面我这部分比较陡，我就不要了。对，从这儿开始，哎，挺稳，我就选到这儿。然后后面这个也是同样的过来，后面的咱们从这儿可以看一下，哎，从这儿过来我就想要，对，我就想要这么一截，我们就可以选择从左到右选择这么一段，这一段就是我们想要的这个素材。然后我们点这个对勾，点完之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刚才那个长一点的素材呢，现在就剩下我们想要的这一部分。对，我们想要的这一部分，同样的第二个也是，我们点击这段视频，我们想要操作的剪辑的这段视频，我们点这个预剪辑，点好之后也是我们进行选择，大家可以看到，我长按住这个小箭头左右，我们可以选，比如我就想要这一部分流畅的，我们可以选到这儿，后面我们可以看一下，从这过来。哎，我就想要这一部分哈，我们就点这个对勾。同样的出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哎，这两部分就是我们想要的这一段素材，包括第三部分，也是点这个，你剪切，大家可以看到，哎，就想要这段快的哈，然后右边也是，同样的操作，就想要这一部分，我们点对勾进行保存。然后接下来呢，最后一段视频也是点，先点这个视频，然后再点这个预剪切，然后进行选择。我想要这一部分流畅的这一部分运镜，对，我们点这儿，后面也是，就想要到这儿，然后也是点对勾。哎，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整个这四段素材呢，我们保留的就是我们想要的这四段素材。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整个的效果。对，它就是个这样的效果。这只是我们第一步，走到这个视频的剪切，然后保留我们想要的这段素材，这是我们的第一步。然后第二步呢，我们进行这个音量的选择，这个拆分，我们点一下，可以点一下，大家看一下。我们选第一个这段素材，我们点选中这段素材，然后点这个拆分，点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把这个拉长一点。其实这个按钮的功能就是我把一段素材进行这个中间这样的剪断，就是成了两段素材。其实它这个功能和这个预剪切的功能是一样的，只不过是预剪切，我们进去之后选择比较精准的那一段，像这个就是比较，剪的就是一个大概，所以我们点这个，这只是给大家演示一下刚才的这个按钮的功能。然后接下来呢，它这个后面是删除键，我就不说了，就是我们不想要，我们可以进行删除。再接下来是这个音量的选择，音量，如果说我们拍下来的素材，比如这段素材，它里面有我们这个当时的环境音很嘈杂，我们就可以选中这个，然后点这个音量。我们不想要这个里面的原声，我们可以把它进行这个，对，我们可以把它关了。如果说我们这几段素材我都不想要原声，
我可以点这个两个对勾，哎，应用到所有。这样的话，我们整个四段视频的它的原声，它就全没了，只保留下来这个我们刚才选择的这段音乐。然后这是音量的选择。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后面是速度。像有些我们拍的视频它比较慢，然后我们出来的效果不好看，然后我们可以点击这个速度。同样的是先选择这个视频进行选择，第一段视频的选择，然后我们点这个速度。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原始的速度就是我们正常速度，我们可以进行选择，比如我想要加快一点，我可以往后拖 1.5 倍速、2倍速，我们都可以选，比如我们先选一个2倍速，然后同样点这个对勾进行保存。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素材就是进行了加快的处理，我可以看一下效果是不是比刚才快了。然后我们第二个可以看到这个，这两个其实我们在后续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视频都是按照我们这个对整个这个视频到最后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我们进行去剪辑。比如像这段视频大家可以看到我拍的时候我就是这种移动型的，像这个就是我旋转了一下，像这个就是我拉了一下这个镜头，像这个就是我平移过去，像这个也是我进行了一个这种环绕，从左到右这种环绕的感觉。所以大家在平时我们想记录一下呀，然后想拍一个特别炫的视频，我们其实拍也是最重要的一步，剪也是一步，这两部分然后才能做到我们想要的效果。然后回归到刚才，哎，这一段我想让它也是稍快一点，我们可以点这个视频，然后点这个速度。进来之后刚才是两倍速，这个我想要1.5倍速，对，我可以进行选择1.5倍速，然后点对勾进行保存。对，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就已经进行了加快。然后第三个视频比较长哈，我们可以也进行这个速度，比如这一段我想要让它再快一点，我可以用3倍速，这样我可以看一下它就进行了加快的处理。对，基本的这个功能呀就是这么多，它后面还有这个重复我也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这一段视频像我们做那种鬼畜视频哈，就我可以用这个，比如这段视频我进行这个刚才的咱们这个拆分，然后这一小节视频我想让它进行重复，就是它做完之后还想让它再出现一遍，我们点这个，然后点这个重复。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段我进行拉长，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这段视频是我刚才剪切的这段视频，后面就是我复制的这段视频，它相当于我们电脑上的一个复制功能吧。对，就是这个重复的功能，然后我们删掉它，这就是刚才的一个功能。接下来又是我们的这个旋转，顾名思义就是对它进行这个左右的旋转。比如大家可以看到吗，它只是进行了一个简单的左右的这种旋转。在今后我们想要做视频，想要做自己的效果，这些我们都可以多尝试一下。啊，这是效果。然后现在它这还有这个定格，我们可以看到最后一个视频我们在移动的状态下，然后但是呢我又想让它最后定一下，我们可以点这个定格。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就是一张定帧的处理，最后是一张照片的形式，大家可以看到吗？对，定到这儿，上面就是可以写我们想要说的话呀，什么心灵鸡汤呀，我们都可以往上写啊。然后呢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倒放，比如我们第一个视频我们可以看到，就这个视频吧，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从有点卡哈，大家可以看到我是从这个镜头前移到镜头右边，但是呢平时我们拍的时候不方便怎么办，我们就可以进行这个倒放，比如我们是从右往左拍的，我们就可以进行倒放。
大家可以看到视频处理完，我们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吗，它这个视频就是进行了倒放，从右往左这种感觉。对，大部分就是这么样一个功能性的按钮，就是这些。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两个视频之间其实它过渡很尴尬，对吧？而且这是我进行了我在拍的时候就对这个视频进行了运动的这种拍摄，还行。如果但是我们你想放照片呀，想要放这种静止的镜头，哎，它会很丑。所以怎么办？我们可以点这个，我们可以进行底下这个选项，我们第一个。最后一个是设置，设置其实就是我们设置一下这个分辨率的大小，大家没事了可以多点一点。然后呢，最重要的不就是我们要对这个进行两个视频中间这个东西的处理。比如我们看到它这个地方有个这个按钮，前面是一段视频，后面是一段视频，我们可以点这个进来时的这种过程的动画。第一溜呢就是我们最基础的，比如看一下，它会很快，就这种最基础的。像第二排就是运动一点的，看像这种旋转，向左旋转，向右旋转，像这种平移效果。比如我们就用这个平移效果，大家可以看到像我们这种的第二排的这种的呀，它就是比较炫酷一点，做出来效果会更好。第三个故障这个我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它会这种闪呀，这种的也是比较对视频动感性比较强。我们随便用一个，对，下来就是这么一个效果。由于咱们这个视频比较短，所以它中间不能加效果，所以我先把这个速度我们再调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像这个左边这个视频，它就是比较短，然后我们点这个中间这个加特效的时候，它会出现这个视频太短，无法加入动画效果。像这两个视频就是比较长，我们可以加这种效果。刚才我把这个还原之后，这个速度还原之后，可以看到它这个中间又出现了这个，所以我们点一下，我们加一个这个向上的这种，对，基本上它的功能就这么多。我们可以看一下最后的这个效果，因为这两天就是没有拍摄大量素材，我用了一下之前我拍了一个这个宣传的这种素材给大家展示一下。对，视频比较短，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就是整这个功能。然后我们进行保存的时候，我们点这个按键，它这有个保存，我们点这个就会保存到我们本地。对，它现在正在输出。它如果出现这个界面，它说已保存，就说明这个我们刚才做好的这个视频已经保存到我们在我们的本地。不过到这一步大家可以放心，我们就是在这个软件里进行的任何操作，还是我们的视频其他人都是看不到的，只有我们自己的手机上可以看到啊。然后我们先返回一下，我们这里可以点这个储存为草稿或者丢弃。如果说我们这个视频已经做到了我们想要的效果，我们可以进行丢弃。如果我们还想再改，我们可以存为草稿。下一次我们点进来的时候，它会出现多的一个选项，就是我们上一次做的这个工程文件。
当然你也可以选择新建，我们重做一个视频都可以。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刚才做的视频就会在我们的这个就在我们的这个相册里。大概就是个效果。大家刚才我要把这个开开。大家刚才看到这些这个例片了吗？我发的这些例片。大家可以听到吗？可以。啊，可以。就是大家刚才我给大家演示的只是我们基础的一个这个视频的剪辑，还有这个软件里面的一个操作哈。如果我们想要做这种比如这种比较炫酷的视频，对，我们想要做这种炫酷的视频，那么我们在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完了，下一节课或者下下节课我会给大家讲拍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什么。今天我们大概就是先了解一下我们这个音效和这个软件如何操作。静音吧，杂音太多啊。然后其实我们最主要的呀，我们在平时我们像拍这种刚才给大家看的这种炫酷的视频，我们需要前期进行拍摄素材，但是在拍的时候呢也是很重要的。我们可以看到他在每一个镜头拍的都比较稳，衔接的话也比较炫酷，对吧？再比如我们家长领着孩子出去玩，我们有这种视频，哎，我们这种特别看的特别舒服的这种视频，全部是我们拍的这种风景画画面。对，这就是我们另一种形式，这也是需要我们拍这种视频。然后我们还大家可以看到刚才我给大家放的其实是两种不同类型的片子，一种就是这种比较文艺范儿的，一种比较就是他对这个我们拍摄的镜头操作性还是比较强。大家稍等一下啊，我给大家共享一下屏幕。OK 了吧？大家现在可以看到吗？不好意思啊，刚才误点了一下。这种是就是我们孩子领不是我们家长领着孩子出去玩的时候可以拍这种视频，看得比较舒服。然后平时呢，我们像我们孩子平时没事啊，我们可以拍一下这种的，他们喜欢，估计是喜欢看这种视频，哎，特别炫特别酷的这种视频。然后再比如这种操作性也是比较高的，看的也是比较炫。对，这个还有一种是这种我们家长呀有时候就是拍的照片比较多，当然我们照片在这个软件里面我们也是可以进行制作的。比如他这个，他就是根据音乐卡点，对，这是我们照片的这种形式，我们完了也可以做。还有一种就是我们两个人，这个照片，这个视频就是需要我们两个人去配合拍这种酷酷的视频。中国元素很浓哈。对，像这种视频就需要我们两个人，一个人去拍，一个人去演，然后后期进行剪辑，是出这种效果。然后
拆了一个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也是需要两个人，这是我当时拍的一个这个快慢剪辑。大概就是这么样的形式。然后今天呢，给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这个软件，还有我们平时拍，我们可以出什么样的效果。那现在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要问的问题？大家稍等一下。哎，我刚点开这个静音，大家说一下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我是请问一下，如果我就是编辑完了以后不想发布，只想自己用可以吧？可以，就是它这个我刚才点那个最后一步保存出来的时候，它就是保存到你的那个手机里面了，是不是？啊，对，然后另外就可以照片和视频都混在一起编辑一个那个呢文件的。可以的。这个我下一节课就会给大家讲，就是这个照片和这个视频结合。哦，好的。嗯，然后咱们这个照片也可以放在视频里面，都可以。我下一节课会给大家说。好的。嗯，那咱们还有别的吗？啊，你说。也教我们一下，就是你那三个视频放在一起怎么弄那个？三个视频放在一起是吗？对，就那一个人不是有三个吗？不同的，然后一同时在放吗？我给大家看一下啊。那是怎么做的？就刚才你放的那个。这个是吗？不是，就穿黑衣服那个三个同时。这个哈。对，这是怎么做的？他这个其实是，你看啊，我们，他这个是分的三层，其实它是一个视频，他进行了三层这个选择。哦。你们，我不知道你们有下载抖音吗？没有。没有下载抖音啊。其实完了，我会下节课我会给大家讲这种视频它怎么，就是它可以放在一个视频里面出现三种，也可以一个视频里面出现两个，都可以，也可以出现不同的，我下节课都给大家详细的讲到好吗？嗯，好的，谢谢。这节课主要是给你们说一下这个软件的应用。嗯，哎，老师谢谢。就是我想问一下那个照片的那个，就是那个长头发那个卡音乐店那个照片，它那个过渡就是你刚才说的那个过渡对吧？对，把照片加进去，就过渡卡在音乐点上。对，其实很简单的，我们没事的可以试一下。那个卡音乐是去逛的卡座呀。这卡音乐的这个照片做成视频的这种形式哈，其实它需要您把每个照片它进行对它的那个音乐进行卡点，比如我这个音乐它的零点几秒或者一点几秒它是一个这个旋律或者是这个点五点我们想要卡对吧，所以我们就要根据音乐然后把这个照片进行缩长缩短，这个让它跟着音乐走。哦，要自己听音乐。对，主要我们在国外没有那个剪映这个软件，剪映这个软件里面它就有那个模板，我们只需要把照片选择进去就好了，那个模板是比较方便的，但是我们国外下载不下来。啊，哦，就是那个模板可以自动帮你卡点。对，这个就是剪映。嗯。我不知道你们能下载到那个软件吗？估计是不可以的。那是在抖音里看的吗？我经常看见抖音里面是。对，它那个软件它是抖音的一个辅助软件，我们在发抖音前可以用那个软件进行剪辑，不过我们这个 InShot 这个软件大家下载上啊，它可以满足我们就是平常的一个使用。对，大家可以下载一下剪映。如果下载剪映，我可以给大家直接讲一个剪映的操作，包括我们套模板。但是如果实现不了这个剪映的下载，我们只能是用这个 InShot 进行日常的一个这个剪辑，还有这个照片剪辑。嗯，在群里面，伟奇老师说那个，就是我也是切换到中国的 App Store，
就是你用一个中国的那个 Apple ID 登录，你就可以在 App Store 找到中国版的。按照这个逻辑来说，应该是可以的。是的，我就是这么操作的，可以的。意思您已经下上了是吧？可以，可以。哎，好，那我们其他的这个家长们也听一下，如果我们想用这个剪映这个软件，我们都可以下一下，我们下节课直接就可以用剪映来讲，好吗？用这个 InShot 呢，是因为之前好多这个家长还有朋友们反映你们下不了这个软件，所以我们才找了这个 InShot。 没听清楚什么软件没用过。剪映，我们这个伟清老师在群里说了，这个剪映，剪映，对，这个软件就叫剪映，它是抖音的一个辅助软件。我们还有别的问题吗？大家还能听到吗？我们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比如这个，我们还想了解一下这个视频，怎么拍呀，怎么剪呀，这些。刚才那个挺快的，我有些都 miss 掉，特别快，讲的特别快吗？我觉得挺快的，因为我从来没有接触过。好，那。这样大家就是应该是网上会有延迟的这个问题，大家可以下载上面刚才我讲的软件，就是InShot的软件，大家来放一段素材，我们可以都点一点看一看，它里面各种功能都有。主要呢是这样，交钱，所以经常快。不好意思，这位家长，你的网估计有问题，我这儿听不太清。是吗？现在好了，现在好了。您说。哦，那我听近点，因为我上次就是说你上的软件，然后今天一打开呢，它就是。今天上课呢，我还没遇上，大家都是这种情况吗？什么情况？您再说一下吧，或者您打字发到群里吧，我这里。收费，要收费了。收费？您告诉那个要收费是吗？它是 InShot Pro，InShot Pro 要收费，普通的 InShot 是不用收费的。是吗？那我到时候。您不用交费，普通的功能是不用交费的。对，其实那个它基本的那些东西我们都可以用，但是有一些那个像转场效果呀，像有一些比较动感的那种定制型的那种的，都需要进行那个掏钱。其实平时我们就是满足我们平时的这种需求是不需要的。是吗？那我可能下载错了吧？是不是下载？就如果我们下载上那个剪映的话，那个是完全是免费的，不掏钱的，它什么也有。对，你们可以试着下一下，如果下不了，你们及时大家可以及时在群里咱们沟通一下这个哈。对对，如果想跟着你一块做呢，然后不行，我还没交钱，我得听课，然后怎么？对对对，其实不需要是掏钱的。我在研究。再问一个小问题哦，就第一个视频，就是那个未知的旅行那个，像那种这么文艺的、这么好看的文字，怎么编辑呢？好像一般的，就是刚才InShot里面那个 text 那些，估计做不到。对。我看一下，是这种的吗？就这个特好看的。哎，对对对，这文艺的。还有最后。还有哪个呀？最后一个是吗？最后，看到没有？就拖到最后。这种的啊。哎，
这就是中国元素嘛，像这种的我们就是竖着，就是竖着打这个字儿啊，它里面有很多这个字体的选项。OK。对，我们可以尝试的去点一下，我们把字打好，我们可以找一下，它有各种这种字体。Okay。 对对。就在映射里面。啊，映射的。Okay。 嗯。哦，那刚才那个圈呢？它这个圈，它是句号啊。没有，一开始那个封面。哦，封面啊，我说这。好，这个圈圈吗？对，是你像它这种圈圈，它有的是那种就是它那种模板，也是字体的模板，知道吧 ？OK。所以这个是剪影生成的。大家可以看到吗？这个剪影里面。嗯。它正在下载，等一下啊。大家可以看到吗？它这有各种字体，就我们文艺的后代线，这儿可以看到吗？可以看到。对，然后我们打英文的话，它是比较选项比较多，然后我们这儿还有下载免费中文，就是这种的，看，我们就是看个广告，它就有这种的字了。好嘞，好嘞。对对对，各种都有。还有刚才您说的这个哈，这个圆圈，这个圆圈我们贴纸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也是看，有的是去看这种广告，它这种有我们这种可爱的，像这种，我们都有。我们加自己喜欢的这种图案就好了。我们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啊，没有的话，就是今天我主要是给大家说了一下这个 InShot 这个软件的剪辑的基本操作。然后我们下节课呢，我们可以给我会给大家讲到这个。就是刚才这位家长说的，我们这个照片怎么往视频里放，对吧？然后我们照片怎么进行这个效果的添加，我都会给大家讲到，好吗？好的。嗯，然后大家平时剪辑上有什么不懂的，你们可以加我的那个微信，然后问我就可以了，私聊我就好了。好吗？大家随后有什么问题，剪辑上的问题，大家可以私聊我啊。大家好，我今天的就是今天这节课呢，我录屏，然后我会把这个上传到群里面。如果这次课有点快的话，大家可以再重新上下这个课。但老师，你能把就是一开始你做用来做演示的那几节视频你发给我吗？就是共享给大家，这样的话大家可以在手机端，就是完全按照你就是当时你操作那个做同样操作。我已经把那个五个视频都发到咱们钉钉群里了。就那个那里面包括你用来做演示的那几个人。几个转场。哎，好，那个素材是吧？对，那些素材我给大家发。对对，我就想让大家完全按照同样的操作去做一下。哎，好的。嗯。嗯，那咱们这节课就到这儿，大家有什么问题微信群里私聊我哈。是您对您的话，就是说您怎么拍摄的拍立得，是您先讲吧。对对对，那个然后咱们再讲那个运镜，就是咱们拍摄时候的运镜。好嘞，好嘞。嗯，好。那这节课先这样哈。没有其他问题，我这边就挂断了啊。嗯，好，谢谢老师。谢谢，好，拜拜，不用谢。